我们继续 Ins 平台上找 B 端客户这个系列。这个视频介绍的是第6种暴力搜索的方法，从用户主页的 Bio 中找客户。那我们回顾一下前几期视频。前面几期讲了5种暴力搜索客户的方法。那第1种是从 Ins 平台用户发布的帖子内容当中，通过关键词，然后去匹配我们的目标客户。那我们可以通过帖子内容中的电话号码、邮箱，甚至是产品的价格等产品关键词来匹配商家。那第2种方法是从商家的粉丝中去找我们的客户。第3种方法，从商家的关注中去找我们的客户。第4种是从一些热门帖子的点赞用户当中去匹配我们的客户。还有第5种，从热门帖子的评论用户中去匹配我们的商家或目标客户。那不管是从粉丝中、关注中，或是从帖子的点赞用户，还有帖子的评论用户，这4种方法都是要匹配我们的 Ins 的账号名或全名。比如像这个就是账号名，这个就是全名。那全名当中必须含有关键字才能够匹配到，或是账号名中含有关键字才能够匹配到。那很多时候呢， Ins 平台的商家他会把他的店铺介绍，或者把他所卖的产品类目的介绍、联系方式等等放在他主页的 Bio 中。比如这个商家的电话号码就放在他的 Bio 中，但是在他的帖子中就没有留电话号码或是 WhatsApp。那我们如果想去获取他的 WhatsApp 号码，如果只通过帖子内容搜索，那我们无法找到。还有些商家他会把他的店铺简介，比如做的什么产品类目放在 Bio 当中，但是在他的帖子中就没有找到这个介绍，那我们也没办法从帖子中搜索到这种关键词。那前2个视频介绍过，可以从帖子的点赞或者从帖子的评论中通过关键词来匹配用户的账号名或全名来找到 B 端商家。但是很多商家他的账号名跟全名里面没有包含我们的关键词，那这样的话通过账号名和全名也无法找到这些商家。所以我们今天要讲的就是第6种暴力搜索 B 端客户的方法，就是通过 Bio 中的内容使用关键字来匹配。那怎么把这些商家的 Bio 抓取下来？我们可以通过 Instajet 软件导航定位到搜索用户界面。我们先加载一个已经登录的 Ins 账号，那我们需要这个账号来抓取商家的 Bio。那搜索对象可以默认，这个没关系。这里需要填写的名称，我们也可以自己去命名，只要是英文的就可以。比如说，我把巴西这个名字复制进去，然后这个数量我们设定为2000。
这边要注意，要把纸创件给它勾上。勾上的话，再点击开始搜索，它只会创建了一个空的历史记录。我们点开始搜索，那空的历史记录就已经创建完成了。我们找下之前几个视频里抓取的历史记录，比如这个历史记录。那我们查看下过滤器是否关掉。先加载一下历史记录。为了避免用户名重复，我们先把这个用户名去重勾上。然后重新加载，那这样加载出来的数据，用户名就不会重复了。那我们怎么把账号信息导入到刚创建的空记录中呢？第一种方法，我们可以通过剪切板，比如说，我们可以全选或者选其中的一部分，然后右键菜单，复制账号数据。软件显示已经复制完成，然后我们定位到搜索用户界面，在刚创建的空记录界面，我们右键菜单，然后选择从内存文本 UL 从导入数据，点确定。软件提示已经导入了13个数据。那我们重新加载一下，可以看到13个数据。那刚才的这个剪切板当中的数据，我们可以复制到文本文件当中。比如说，复制到这边后保存文件，然后我们就可以使用第二种方法，从文件导入。那为了跟原来的数据不一样，我们先删除掉刚复制进来的数据。我们在搜索帖子这个界面，先复制跟刚才不一样的数据行，在右键菜单，复制账号数据，然后粘贴到这边来。好，我们保存好文件之后，定位到搜索用户界面，我们把这个账号数据文件拖页到这边来，点击导入，这边导入的文件中的数据可以被追加到这个记录当中。导入完成，软件提示已经导入了7条，因为刚才我们复制过去就是7条数据。我们看一下这7条数据，我们重新加载一下，这样已经导入完成。刚刚使用的是账号数据的格式来进行导入用户数据，另外一种导入的数据格式是网址格式的数据。我们再选一些其他的数据，右键菜单，选择复制用户主页到剪切板。好，已经复制到剪切板。然后在这边右键菜单，从文本导入，点确定。软件提示已经导入了6条，重新加载一下，看数据有没有不一样。这边是刚刚导入的6条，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少了一个什么？少了一个全名，也就是 full name 全名。那事实上它还少了什么？事实上它还少了用户的 PK， 就是 ins 用户的 ID。那当然，我们也可以把刚才的数据复制用户主页到文本文档中，然后保存文件，再把这个文件拖页到导入框，然后点击导入按钮，
软件提示覆盖的数据数量是6条，因为这些数据我们刚才已经通过剪切板导入进去了，再次导入相同的数据，软件会自动覆盖掉。我们总结下，导入用户数据有2种，一种通过剪贴板中的数据导入，另一种通过文本文件导入。导入的数据格式有2种，一种是账号数据格式，另一种是用户主页网址的格式。接下来介绍第3种导入用户数据的方法。这种方法支持的数据更多，它支持 CSV 格式，就是 Excel 格式。那我们来演示一下。比如说，这个文件，检查下过滤器是否是关的。我这份数据是已经分析好了的。这个历史记录中的用户数据里都含有 BEL 的信息，也就是用户主页的 BEL 信息。我们可以导出去一部分或者全部，比如导出这个7条数据。点击导出到 CSV， 这边提示导出成功。我们打开目录查看，那这个文件就是我们刚刚导出的 CSV 格式的文件。我们可以看到这里的文本内容，里面含有很多的用户信息，包括粉丝数、关注数、BEL、用户主页等等。它同时还导出了一份 Excel 格式，我们可以打开来看一下，显示的内容更直观。特别是 BEL 信息，还有电话号码、email 等等。我们可以把这个 CSV 文件中的用户数据导入到软件。我们来演示一下，找下刚才的历史记录，就是这个。我们重新加载。刚才已经有26条数据了，对吧？那我们把这个文件拖到导入框，点导入，导入了7条数据。那我们重新加载一下，然后我们看一下有没有不一样。你看这里包含哪些信息呢？包含了粉丝数量，还有关注的数量，包括他这个账号发布了多少个帖子，还有 BEL 也可以看到。像这些数据就是使用分析用户这个任务来完成的，所以导进来会发现跟还没分析的用户数据不一样。那平常呢，我们可以通过这种导出用户数据到 CSV 文件来备份客户信息的。那我们怎么获取用户的 BEL 信息？比如这个是完整的 BEL 信息，我们打开它的主页看一下。跟我们所获取到的 BEL 信息是一模一样的。那我们怎么把这些用户的 BEL 抓取到本地呢？那我们接下来演示一下。我们全选这个历史记录中的所有数据。那也可以选一部分。那比如说，这些用户数据已经分析完了，我们就不需要再分析。那我们只要分析好这些就可以了。先鼠标单击一下第一行，然后鼠标移动到这一行，按住 Shift 键后，然后鼠标单击这一行，这样就把这些我们想选的数据全部选中。然后点击分析选中按钮，软件提示正在创建任务。好，任务创建完成。我们在任务管理界面
就可以看到。这个就是我们刚刚创建的任务。好，那我们右键菜单，点击开始。那它就开始来抓取用户的详细信息，当然，里面包括 Bell 信息。这种任务需要花比较长的时间，那我们需要耐心等待。日志显示第一条已经分析成功，我们来看一下。再看下，它已经分析了2条了，我们来查看下。这2条用户信息是否成功抓取下来？我们重新加载一下，我们可以看到这2个用户详细数据已经成功抓取到，粉丝数量还有关注数量都显示出来了。那我们看一下 Bell 有没有抓取到？这个 Bell 也抓取到了。那我们只要等待它抓取完成就可以了。时间关系，这边就不继续任务了。右键菜单，点停止。然后我们这里选一个已经分析好的历史记录。我们来演示一下。就刚才这个记录，我们加载记录。我们这边已经分析好了的用户信息的数据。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来对比一下。比如说，我们是做巴西市场的视频类目。那这些关键词都是匹配到我们的视频类目的商家，也相当于是我们的潜在采购商。那我们把它复制到过滤器，设置完成，点击保存。或者我们可以找更多的关键词来匹配卖饰品商家的 Bell， 然后复制到我们的过滤器，再保存，重新加载。我们匹配到1800条数据。这个记录中的数据，没有使用过滤器之前是2430条。所以说，这个过滤语句的匹配度是非常高的。我们再看一下同一份数据，导航到搜索帖子界面。我们找一下之前的搜索记录，找到了，是这个巴西饰品类目的历史记录。重新加载一下。我们这边可以看到它，用户名去重复之后，有2457条数据。那我们必须使用这个系统标签，把帖子内容中的 at 和话题标签排除掉，防止被关键词匹配到。我们复制一份过滤语句，然后加入系统标签，把新的过滤语句复制进来。重新加载后，得到的数据是817条。这边出现了，帖子内容很类似，好像是同一个商家的帖子。我们打开他们主页看一下，是不是同一个商家的帖子。我们发现是不同的 ins 账号，虽然他们的帖子内容有些一样，可能人家是做店群的，这个我们不管。
就我们不管，我们发现同一份数据，使用同一套的过滤语句，它过滤出来数据的数量是不一样的。很明显，这个用 Bell 找目标客户，它匹配到的结果更多。我们可以检验下其他的过滤语句，比如说过滤电话号码、采购商的电话号码，这个过滤语句，我们把它复制进去。我们来对比一下。我们先过滤一下帖子的搜索记录。先删除原来数据，过滤语句复制进来，重新加载，获取到的过滤结果是309条。那我们在 Bell 中过滤看一下。复制进来，过滤结果是746条。显然在 Bell 中过滤，得到过滤数量会更多。那么再是一个过滤语句，我们使用 WhatsApp 的过滤语句。这次先过滤 Bell， 得到的结果是983条。再看一下，从帖子中过滤，这边拿到的结果是323条。那明显使用 Bell 过滤，匹配效果会更好，拿到的结果会更多。我们可以验证一下刚才 WhatsApp 过滤结果。我们先随机挑几个用户主页，我们来看一下它 Bell 中是否含有 WhatsApp 的号码。刚才打开这两个，这个是有 WhatsApp 的号码，这个有 WhatsApp 关键词，只是它写在外链中。那我们关闭多余的浏览器标签页，我们随机再打开两个用户主页，这个有 WhatsApp， 这个也有 WhatsApp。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要讲的，从 Bell 当中去找客户。那它是我们前面5个暴力搜索方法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补充。只是使用 Bell 来暴力搜索客户，它比较耗费我们的时间。还有一些注意的问题，我们导航到软件搜索用户界面，先把过滤器关掉，从任务列表中加载刚才的分析任务。好比如说，我们在这个分析用户的过程中，有些用户的信息它获取不到，可能是网络的原因导致，也可能是账号问题导致的。一部分用户信息获取都成功了，有一些是失败的。比如说，我们这边只是演示给大家看看，先把这些的任务状态设置为成功状态。那这里有些用户的任务状态是失败的。举个例子，这条数据把它设置为分析失败的状态。那我们怎么把这些分析失败的数据让软件重新分析？我们到数据排序列表中，选择按任务状态来排序。那我们重新加载一下。那这样的话，它就把这些失败的数据排到最前面来。那我们好选中之后，更新任务状态，好把它重置为未设置，保存。这样，这3条记录就设置为初始状态。那设置完毕之后，
在这个任务管理中右键这个任务，然后开始任务。那些没有完成分析的用户就会被重新分析。这边就不继续演示了。这里再补充一些干货。刚才是从帖子当中把用户账号数据导入到这个分析任务中。那如果不在帖子中导出账号数据，在搜索用户这个界面的数据，我们该如何操作？比如，我抓取的是点赞的用户数据。我们前几个视频讲到了，有些是从粉丝中去抓取用户，有些从关注中去抓取用户，有些是从帖子点赞或者评论中去抓取用户。那我们演示下，比如加载这个记录，它之前抓取是点赞的用户。那我们把过滤器先关掉，然后加载数据。假设我们要获取这些用户数据的详细信息，包括 Bell， 我们可以把这些账号数据复制到剪切板，再保存到文件也是可以的。我们推荐直接把账号数据导出到剪切板就行，尽量不要用这用户主页网址这种格式的用户数据。那复制到内存中之后，我们重新加载刚才的分析用户任务。然后呢，在这边界面右键菜单，选择从内存中导入。软件日志显示成功导入10条，我们重新加载记录。那这个就是我们刚刚导入的10条。所以说，这种导入用户数据是非常方便的。可以从帖子中导入这个账号数据，或者关注、粉丝、点赞、评论中的用户数据，也可以导入到这边来进行分析。分析用户的任务可以获取到用户的 Bell， 还有粉丝数量，还有关注数量等等。刚才新导入的用户数据是以追加数据的方式导入。对于新追加的数据，如果需要分析，我们选中这些用户数据，然后再创建一个任务，点击这个，再创建一个分析任务就可以了。然后在任务管理里，右键菜单，再点击开始任务，软件会帮我们抓取详细的用户信息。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关注主播，带你了解更多外贸黑科技。